Hello， 大家好，我是擎天柱，欢迎来到这个离不开宇宙万物的频道。今天我们继续说宇宙里的爆炸，上期影片开始从宇宙的恒星级爆炸说起，如果没看过的，可以先去看上期影片，我们先做一下上期节目的回顾。上次我自己给宇宙里的一些爆炸分成不同等级，而上期说的3级爆炸，从弱到强的包括太阳耀斑、闪光星、高光度蓝变星和氦闪，都是来自活生生的恒星的爆发，而且我们对它们的可观测范围普遍都是恒星系级别的。我们现在就开始把它扩大到更大的星系和宇宙级别的2级和1级爆炸。哦，对了，在开始前，我再补充一下上期说的不够清楚的地方。说到宇宙中最强大的爆炸，可不一定是单纯只看它的能量值，或是爆炸亮度有多高的，还包括它对周围环境的破坏力有多强，影响范围到底有多大。举个例子，假设一个恒星的表面温度越来越高，当它的温度超过某个数值后，它的亮度就会开始下降。不过原因可不是因为它的能量值降低了，而是因为它的光谱慢慢从肉眼可见的可见光变向肉眼不可见的紫外线，能量反而会升高。再比如说，以下的某些爆炸除了会释放纯能量和抛射物之外，还会释放大量破坏生命 DNA 结构的高能辐射，所以虽然亮度可能没那么高，但谈到影响力，它们反而会比高光度蓝变星和氦闪这类爆发大得多。所以接下来说的爆炸，除了能量值和亮度外，还会看它毁灭生命的范围有多大。2级爆炸说的是一些致密天体上的爆炸，也会一些相对比较明显的物质抛射，而且我们对它们的可观测范围普遍都是星系级别的。今天的第一个再发新星，绰号贪吃的僵尸。在一对双星系统中，如果其中一个首先平静的老死掉了，离他的伴侣又足够近的话，它的白色致密遗体就会不断吸走它那还活着的伴侣的物质。由于它是处于减冰状态，它偷回来的物质在吸收热力后不会遇热膨胀，所以它的表皮会越来越热，密度会越来越大。它偷回来的都是氢元素，在超过2000万度凯文后，表面就会开始比氢核聚变更稳定的碳、氧、氮核聚变，它的表面就会爆发和太阳晚年差不多的氦闪。同样的，亮度也会短时间上升几万倍，然后按不同种类以不同速度下降亮度。第一次爆发就叫经典新星，再次爆发的就是再发新星。再发新星每次爆发都会释放时的37次方焦耳的能量，如果它还在吃下去，质量超过了钱德拉塞卡极限，就会炸得粉身碎骨，也就是自己把自己给压死了。爆发的强度和现在就是一个天一个地的区别了。不过这里不是说一夜型超新星，所以我就不多说了。再往上，磁星星阵。星阵就和地球上的地震一样，每个天体都会有星阵，不过这里说的是磁星的星阵。磁星是一种十分特殊的中子星，和普遍的脉冲星是不一样的。关于磁星是怎么形成的，天文学家推测，只有在它前身的恒星在临死前自转速度已经足够快，爆炸后才会形成磁星，所以在平均10个中子星中，只有1个会是磁星。既然名字叫磁星，它最大的特点自然是磁场极致强大。据计算，它的磁场比地球的磁场强大了1000兆倍。除了磁场外，它的成分也和大部分中子星不一样，磁星的外壳是重金属受磁场影响的元素。磁场施加在外壳的压力会越来越大，超过极限后，外壳就会和地壳一样裂开，到那时星阵就和地震一样。表面上只是外壳移动了一点点，不过因为它超高的密度，爆发的威力也会强大得多，那可是数以兆吨计的物质在震动啊。由星阵引发的闪焰在1/10秒内爆发出太阳10万年的总能量，把数以兆吨计的物质喷向太空。大量物质不断被抛进太空，所以它们一般只能持续很短时间。其实更准确点的说，是在大约2毫秒内释放。为什么？因为整个爆发会分成4个阶段。以2020年4月15日在国际空间站上发现的巨大闪焰为例，它们分别是前驱、爆发、衰变和尾巴。能量值最强的就集中在爆发这2到3毫秒的阶段内的。
如果在地球10光年内有这种爆炸发生，那么地球将会被它释放的伽马射线和 X 射线弄得寸草不生。再多说几句，磁星星阵大约会释放时的39次方焦耳的能量，这相当于20多级的地震，也是地球引力结合能的800万倍。引力结合能是什么意思呢？简单点说，就是组成天体的松散物质靠引力相互聚拢的能量，就是说要多大的能量才可以彻底炸掉那个天体。也就是说，一次星震的威力已经可以把地球震碎了不知道多少遍了。磁星属于已经死掉的东西，而我以前提过，宇宙里死掉的东西往往会比活生生的东西更具威力，但从生到死的那一瞬间才是真正最狂暴的时刻，所以接下来的一级爆炸就是来自引发它们的天体死亡的那一刻。一级爆炸说的是来自垂死天体，而且可以让天体直接瓦解的爆炸，外加我们对它们的可观测范围普遍都是全宇宙级别的。超新星爆炸，我想这个你们应该挺熟悉了，所以我们就是简单说说它，然后赶紧说下一个吧。大质量恒星核心产生出铁后，就会触发超新星爆炸，在那一瞬间的爆炸亮度可以超越整个星系，相当于把太阳100亿年的总能量集中在这1秒内全部释放。刚刚的磁星星阵在超新星爆炸面前，就像鞭炮碰上炸弹之母那样。要知道，这可是太阳10万年和100亿年的总能量的区别呀。如果要形象点的突出它的亮度，就是在太阳的位置发生超新星爆炸，比离你眼球1厘米处引爆一个氢弹还要亮。所以这也是为什么天文学家能用 EA 型超新星测出极其遥远的天体的退行速度远超预期值，借此得出宇宙正在加速膨胀这个现象。最后，全宇宙最强的终极爆发伽马射线暴，绰号宇宙狙击手。为什么这么叫它呢？因为它的影响范围极其遥远，就算是宇宙的另一边，最后也一定会接收到伽马射线暴的电磁信号，而且它能像狙击手能在很远的距离消灭敌人那样，就算在很远的距离也能消灭地球上的所有生命。喷发伽马射线暴的特超新星爆炸释放的能量足足比刚刚的超新星爆炸还要多100倍。就算考虑到特超新星爆炸的能量是向四面八方发射的，集中在这2道光束上的能量也等同于太阳100亿年的发出的总能量。没有对比就没有伤害，我们就拿史上最强的伽马射线暴和太阳做对比，它们的是星等足足相差了40个星等那么多啊，也就是 2.5 的40次方，而且这还不包括 X 射线、紫外线等等这些高能辐射。伽马射线暴分成长和短暴2种，主流认为能持续几年的长暴来自特超新星爆炸，而持续几秒到几个小时的短暴则来自铅新星，也就是2个致密天体的融合。总之，伽马射线暴就是和黑洞形影不离。如果它对准我们飞过来，就算它离你有8000光年远，它还是能消灭地球上所有生命。没错，说的就是海山2。有人可能会问，明明能量值差不多，为什么它比超新星爆炸更致命呢？因为它的能量更加集中，而不是向四面八方发射。这就和你要抱起一块重100公斤的实心铁，绝对比抱起一个重100公斤的人难了不知道多少是一样的道理。把这样强大的能量密度和点燃它的母体的能量强度集于一身，让它毫无疑问成为宇宙最强的终极爆发。在这里再纠正一个误区，有人会把伽马射线暴和类星体给搞错了。可能有人有疑问说，为什么全宇宙最亮的爆炸是伽马射线暴，而不是类星体呢？类星体的能量等级不是高出几个数量级吗？类星体是全宇宙最亮的天体，而伽马射线暴则是全宇宙最亮的爆炸，它们2个是2种完全不同的东西，一个是个体，另一个是现象。所以下次在听到类似的评论的时候，就不用怀疑他是不是说错了。前面说到它们的威力强大，可以在很远的距离毁灭你，不过这可不是最危险的地方，反而是它们的不可预测性。从最低级的爆炸不断上升，除了冲击波和热辐射外，爆炸还会释放越来越大量的高能辐射，尤其是磁星星阵和伽马射线暴，
它们的辐射会以光速飞向宇宙的任何一个角落，而宇宙里没有别的东西跑得比光还快，所以这些高能辐射是说来就来的，我们根本就无法，至少现在还没有方法能预判它们是不是正在来袭的路上。现在我们只有在它们到达地球，也就是它们击中地球，才能发现它们，如果距离太近，我们就会和一样的下场。不过幸运的是，目前在地球几千光年内没有发现强大的引力波源、铅行星、中子星，最危险的对准我们的伽马射线暴和磁星爆发也没有出现，所以在爆炸方面基本没什么特别致命的威胁，我们也就不需要因为这而每天都得提心吊胆了。虽然现在宇宙爆炸对我们的生存威胁依然偏低，但这可不代表我们从此就可以高枕无忧的。宇宙从来都不是一个安全的地方，爆炸带来的灾难随时都可能找上门，更何况这些事以前已经发生过了。如果我们不要听天由命，就一定要在宇宙灾难来到前做好充足的准备，努力拼搏，才能让自己能在这个弱肉强食的世界和社会中生存下来的。所以看到这期节目的各位有缘人，为了不要在重大危机来到时只能听天由命，任人宰割，从今天开始努力让自己变得更强大吧。宁可准备了太多最后用不上，也不要在需要时无计可施。如果有一天你因为做好了充分准备而挺过绝大部分人熬不过的危机，相信我，你一定会非常感谢当初那个努力拼搏的你的。好了各位，节目结束前请再听我多说几句，希望我能带给你们的不只是知识，而我还是那句老话，永远不要停止学习新知识和思考未解之谜哦。如果你不想错过任何关于宇宙一切的信息，别忘了订阅我的频道，打开小叮当。如果你觉得影片对你有帮助，也麻烦动动手点个赞，再把影片分享出去哦。你们的支持是对我最大的鼓励。我们下次再见，拜拜。